心慢一点就好了。对对对，你小心点。女神会不会辛苦啊？不会。那你自己要保重了哈。好，拜拜。黄晓明带着怀孕七个月的 Angelababy 准备来台出席代言活动，这是 Baby 怀孕后首次在台北现身。她看起来气色不错，虽然怀孕，不过下半身仍穿丝袜配长靴，双腿纤细，不见一般孕妇该有的水肿。预产期预计是明年二月。邱丽坤与黄晓明交情好，四号晚间也特别带着夫妻俩去吃铁板烧。邱丽坤随后还在脸书 po 文，最爱的两个男人黄晓明和儿子。黄晓明带孕妻来台，心宽体胖的邱丽坤还不忘自嘲说：“来比比看谁的肚子比较大。”让黄晓明也笑着摸着他的肚子拍照留念。老婆爱相随，黄晓明也全程呵护有加，不仅在房间的餐桌摆满台湾小吃让老婆吃得津津有味，还特别交代妻子不受访要让她好好休息，出门也总不忘贴心伸手揽着老婆的腰，全程呵护。就算我到了七老八十了都没有牙了，走不动路了，那个时候我也会是像现在一样爱你，求你把你当作是我的小公主。还记得去年黄晓明对 Angelababy 的深情告白，羡煞不少女人。如今高颜值夫妻档在结婚怀孕后首度在台合体曝光，黄晓明对妻子的贴心举动更是让不少女人羡慕死了。记者郭先阳离会台报道。